然后你们有空都做一下，并且如果你会了装饰器，并且这个作业你很快就做完了，你把装饰器用上，就是那个登录验证的东西，你把写个装饰器应用上，好吧？一般情况我们都是这么用的。好，现在接着咱们说这个作业，上次说到这种搜索了是吧？还有一个问题，我们先说，如果来先运行一下啊。好，那如果查询，是不是要输入英雄名是查询啊？那我如果这里边我想输 Q 或者输 B， 是吧？我想输这个时候，是不是应该就没效啊？啊，好，没效，我们先把这个小 bug 给它干，给它弄好，好吧？给它弄好，这个加到哪儿呢？这个逻辑，好，注意在这里是不是这么 search 里边说让你输入英雄名称这个东西啊？啊，昨天有同学试了。不行的，我想了想，这里面不需要搞这个东西，所有了以后函数呢只写功能实现，不写交互，不写交互和逻辑判断，尽量少写，不是说不写，尽量少写。好，那我们是不是得用到 search name 啊？你也传给他就行了，写一个参数就行了是吧？ search 相关 name 行不？然后传给他，在哪传呢？我是不是在这儿传的？好，这个什么，写一个 imp name， 然后这个 imp 的 name 给哪儿呢？在这儿。如果你输这个，就干什么呀？如果是一，是不是要查询啊？那我要问问你，然后查询。那现在，那如果在这儿 imp name imp 是吧 ？imp name， 好。那也输个一，然后呢，我们在这儿，在这儿的时候是不是应该再判断一下？是不是？对，如果 imp imp name 如果等上一个什么呀 ？q， 我们 q 就定义了什么退出？这里提示你自己写吧，我不写了啊，我没办法在这儿浪费时间写了。我们是不是一个 sit 啊？是不是退出啊？好，注意。这个不是太通用，如果二里边就不好使了。我现在给你说一个新的模块，我觉得你现在学到这儿应该差不多了。还有一个模块叫做 sys 里边这里有个模块，有一个方法叫 esit， 这二三都兼容啊。sys 点 esit， 啊，这里同样可以写，说一些提示信息或者一些返回值都行。系统退出，请退出。OK， 那现在 Q 退出，那还有呢 ？L 如果 imp name 等上一个 D， 就返回上一层，是不是？啊，返回上一层就是 break。啊 ，break k 不显是吧？没关系，你知道有 k 就行了。好 ，break， 那现在这里有 break 吗？这 break 是不是直接退出这个循环了？那如果他输错，我们是不是应该在这写个循环？应该吧。如果你要输入名称输入不对了之后呢，你是不是还要查询啊？继续写啊？所以说还得在这写循环吧？啊，我要出。然后呢，把这段是不是都缩进回去？好，那么来看看效果啊。看，首先看这个逻辑代码，然后首先这样创建数据没问题。首先让你看这总的菜单，你选择，比选择查询的时候呢，我判断一下，如果你选择的是一，就是查询，查询之后呢，我进入这层循环，我让你进行查英雄名称，有可能因为你要查询的时候不只查一个英雄，对不对？有可能查多个英雄，即使或者你输错了，我是不是还让你拐回来啊？或者你输完其他英雄是不是还要拐回来继续输其他英雄啊？好，如果输 Q 直接退出系统，如果输 B 呢就返回上一层让你去，要不就修改，要不还继续选择查询之类的，是这意思吧？啊，如果这没问题，查询，然后如果都不是干什么，完了之后就可以显示了呗，说明你输了是英雄名称呗，我就显示运行一下。
细节你等会儿自己处理去吧。好，比如说一，好，我如果啥也不输啊，现在是这种，因为呢，因为在这儿是不是这个逻辑一定会走的？一会儿再稍微改一下，咱们先看这个逻辑，好吧？先看这个逻辑。比如说这个 Q 是不是要退出系统？是不是直接都退出了？哎，不管多少层。那比如说查询之后呢，我输一个 B， 是不是就跳回来了？看见没有？啊，输入 B， 然后就跳回这顶级菜单了。啊，顶级菜单了。好，那我输入，这时候是不是还得再输什么呀？还在输查询对吧？查询应用名，比如说小乔，是不是都可以拿查出来？你查完之后是不是还在这一层的？因为还在这个循环里了嘛，还在循环里啊，内层循环。那现在呢，你要查什么呀？比如说钟馗的，是不是也能查？是不是一直在这儿？这没问题吧？啊，没问题，就解决什么？刚才敲回针那个地方是吧？好，那现在应该还搞一个判断 ，IMP 这个 search 多是，L， 首先防止它敲回车吧，行不行？防止它敲回车 ，L if IMP is， 如果它是真的，是不是就是输入有值啊？没有敲回车吧？是这意思吧？哎，如果真值，那肯定不管输什么，但是就会有值啊，就会有值。那怎么判断名称呢？这 search 是一个这玩意儿是吧？那应该是在这里边判断啊。它如果是有这个东西，那我们可以在这儿进行判断吧。else 冒号。那如果这个名字是不是不在这 item 里边，不在 item 里，我们就给它返回什么？不是，这就返回空吧？是不是有返回值啊？返回值你可以在外边，其实这步我们可以干什么？在外边进行实行。不管你输入什么，如果有值，我就返回这个真的数据；如果没值，是不是空的这个值啊？空的值是不是假的？那调用函数这不是返回了吗？我们在这儿哪接收的？是不是在这儿接受的？那我们其实在这儿进行再有一个判断，如果 not r 干什么？就是输的英雄名称不对吧？就是没查到嘛，是不是？输入，错误的英雄名称，是这意思啊？else 说明 else， 然后呢我就传给 display， 这说明有数据直接打印数据就行了，是这意思吧？啊，行，好，这稍微有点牵套的太多了，牵套太多，行，先这样 OK， 好，这样来，英雄查一，然后英雄名称，比如说我输错了，是不是错误英雄名称啊？那我说敲回车，是不是啥也不给你提示啊？你还继续敲啊？看是不是这里？是。好，那现在比如说小乔，是不是能查到？好，这个逻辑是不是就这样写就可以了？啊，就可以了啊。好，那下面这是一个查询的逻辑，好吧？啊，那一二三四 ，IMP 等上一个二，就是修改。好，那修改的话，我们就执行修改的函数 edit info， 是这意思吧 ？edit info 在这里我们还没写，现在我们执行修改了，现在要准备写这个函数了啊，写这个函数。好，先给它这个解一下，这叫查询功能的补充和完善啊。